长期夜间咳嗽排名第一的是它。大家好，很多朋友说一到晚上就开始干咳，早上起来呢就会咳一阵，但一整个白天呢都还好。这种情况断断续续，可能超过2个月，并且呢遇到冷空气、季节变换、灰尘、油烟刺激都可能导致咳嗽加重。到医院去检查血常规查胸片肺部 CT 都没什么问题。这个时候你需要做一个肺功能的激发实验。如果激发阳性了，说明你的这个气道反应性增高，叫高反应性阳性。这个时候呢就要考虑咳嗽变性哮喘了，需要呢及时干预治疗。通常情况下，连续用药需要8周以上，中西医结合效果会更好。